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好，我们上一次是不是讲到41页？好，那我们现在请翻开41页，然后我们41页的第一段结束了吗？已经哦，就是刚好讲到第一段哈。好，那么我们现在就接下来哈，就讲第二段哈。来，我们现在一起来念 the English word morality and its derivatives suggest a sense of obligation and constraint quite foreign to the Buddhist conception of sila. This connotation probably enters from the theistic background to Western ethics. Buddhism, with its non-theistic framework, grounds its ethics not on the notion of obedience, but on that of harmony. In fact, the commentaries explain the word sila by another word, samadana, meaning harmony or coordination. 好，那我们现在就讲哈，这个第一句就讲 the English word。这个英文字啊，哪个字呢 ？Morality， 好啊，道德，道德这个英文字 ，and its derivatives 就是衍生字，从 morality 这个字所衍生出来的字。就是英文字 morality 跟从 morality 去衍生出来的这些字 suggest， 它里面呢有这样的味道啊 ，suggest 啊就是有这样的味道啊 ，implies 的意思，暗指啊 ，a sense of obligation， 它里面暗示着有一种 obligation， 也就是是义务。Obligation 就是义务。And constraint 就是限制，义务跟限制。Quite foreign to， 我们说 be foreign to 要一起记。Quite 就是 very 的意思，非常。那 be foreign to 啊，就是陌生的意思，是非常陌生的啊。对什么是非常陌生的呢 ？To the Buddhist conception of sila， sila 就是戒哈、啊，那就是佛教里面对戒的概念啊。那英文字41页。第二段，嗯，哎呀，真是太高兴了！我们赖老师抽空哎，他是老板，他是抽空才有时间来，啊，来，好，那 very foreign to 啊，就是非常的陌生。对什么是陌生的呢？啊，对我们佛教的对持戒的概念啊是陌生的啊，因为在英文字里面 morality 道德这个字啊，它里面有这样的意涵呢 啊就是是义务的，你必须这么做，你不这么做不行的。
还有是管控的，你是受到约束的。但是我们佛教不是这样啊，所以比较活泼了哈。我们如果看到有些佛教徒，他如果变得非常的拘谨，甚至到矮板的地步啊，我个人会觉得可能可以调整一下这样。好。This connotation, 这样的 connotation 就是言外之意。它有衍生意。这样的衍生意 probably, 可能 enters from, 从哪里来的呢 ?from the theistic background. Theistic就是有神论或一神论。就是有神论或一神论这样的背景。从这里来到 Western Ethics。来到了这个西方的伦理道德里面。进入，因为这是西方的东西嘛，那它是从哪里来的呢？就是从这个一神论来的。大家应该都记得那部电影有没有？那十戒有没有？就是说我们这一代以上的，都有看过，小时候都有看过那十戒有没有？那个就是旧约里面那个神，是很 commanding， 那就说那你犯的戒律那好像就是很不得了，然后就是罪人有没有那我们的角度虽然有一点不同了但是一样，当然也就是说在菩提比丘用 wholesome 跟 unwholesome 这两个字是我非常喜欢的那今天我也跟我这个翻译大梵天王问佛觉一经的这个姐姐也稍微讨论了这个问题就是 wholesome unwholesome 跟这个 good and bad 到底怎么样翻会比较好我个人是很喜欢 wholesome and unwholesome 就是健康跟不健康因为这里面没有带有道德批判，就是一种你有主动的选择权，你要选择健康的生活呢，还是你要选择生病的生活？那这个就不会让我们就是好像为了怕被别人冠上不道德，而去勉强自己去做事，去选择道德的行为。那这个跟佛陀要给我们的东西我目前的认为是有距离的。佛陀要我们开智慧，不是叫我们变成在意别人怎么看你。而是你的智慧要开启，你自然会选择一个健康的道路。好，那么那就是好，那我们刚刚看到了这个西方的这个伦理道德呢，它就是来自于一神论那就是比较是怎么样的呢？呀，定法师来。哇，我如果有机缘也会把我现在的巴利文的老师高明道老师，我如果有这功力，我就会把他邀到我们这里来。对，他是大菩萨。对，好，高明道老师啊。对，我试看看。好，那我们现在就继续我们刚刚讲到这个 Western Ethics 就是这个西方他们的伦理道德其实是来自于一神论的背景。那 Buddhism 我们佛教呢 with its non-theistic framework 它是非一神论的这样的架构。 framework就是架构 structure 的意思。 grounds is ethics
我们说 grounds is ethics 就是 roots， has its roots on its ethics， 就是把它的根呢、根植于它将伦理道德根植于 not on the notion of obedience， 不是要服从这个概念， but on that of harmony， 而是是要和谐。我们这么做，团体才会和谐。你如果犯了戒，你只会造成团体的不和谐，所以你必须守戒，是这个意思。In fact， 事实上 ，the commentaries 注释书，因为这是南传的，所以它有注释书。就他有南传的那个尼科耶，也就是他的经藏，他也有论，那还有对这个经律论的一些注解，那就是这个注释书，所以 the commentaries， 就是这个注解注释书 explain， 这些注释书呢，他解释 the word sila， 解释这个字，戒这个字呢。By another word， 用另外一个字来解释 sila 这个字，那用的就是 samadana， samadana 意思是什么呢 ？Meaning harmony， 就是和谐 ，or coordination， 就是合作，和谐合作，这才是守戒。在佛教里面真正的意涵，我原来以为第四章啊，哎呦好简单哦，我自己再看一遍，没有那么简单。对，那所谓没有那么简单，是因为我们是在实践，就没有那么简单。那实践是时时刻刻的守着我们的心，你的起心动念你看到了吗？你觉察到了吗？那有回归当然我现在还不敢讲那个真如本性就至少说你有攀缘了吗？至少我目前的程度会这样问自己了好好，接下来一段来，我们一起来念。The observance, the observance of sila leads to harmony at several levels: social, psychological, comic, and contemplative. At the social level, the principles of sila help to establish harmonious interpersonal relations.Welding the mass of differently constituted members of society with their own private interests and goals into a cohesive social order in which conflict, if not utterly eliminated, is at least reduced. At the psychological level,Sila brings harmony to the mind, protection from the inner split caused by guilt and remorse over moral transgressions. At the comic level, the observance of Sila ensures harmony with the cosmic law of karma. Hence,favorable results in the course of future movement through the round of repeated birth and death. And at the fourth level, the contemplative sila helps establish the preliminary purification of mind to be completed in a deeper and more thorough way.By the methodical development of serenity and insight. 好，我们现在回到41面这里最下面这一段。
The observance 啊 ，observance 的意思就是去实践 ，practice 的意思 ，practice。好，戒的实践 ，leads to 就等于 cause 的意思，会造成，会带来。戒律的实践会带来 harmony， 会带来和谐。At several levels， 在好几个层面上的和谐。哪些层面呢 ？Social， psychological， comic， contemplative。Social 就是在我们社交上 ，psychological。就是心理上 ，comic， 就是在我们业力上 ，contemplative， 啊，这个应该就是我们在静思冥想，啊，那这个要恒定法师哈、啊、要请教一下 contemplative， 因为我看我们的翻译都用随观嘛 ，contemplate。嗯，那没有，那是在那个四念处里面，才用随观，也就是说。身受心法，只要是我们身体，比方说我们的呼吸，然后我们的呼吸，我们就随着这个呼吸的长短来观察它，是。然后我有身体的动作，我也是随着来观察。这个随观的意思是说，不是去想象的。那我们的心啊，里面有没有贪嗔痴？当我们贪嗔痴升起了，我们随着去观察。是。那个时候，只有在四念住观察的时候，那个时候。才叫随观。那其他的话，你可以用比较 general 的。OK， 那就是那就是静思冥想。好，就是静思冥想的层次。对啦，大陆的话，他会说反思。反思、OK， 好。好，所以在这里就其实不要。那个是。对啊，要看说对啊。是，是，好。Contemplative， 好，那这个呢？因为这四个字全部都用的是形容词了啊，所以我们现在说这四个层次啊，这四个层次它全部四个字用的都是形容词。那 contemplative 其实就是沉思、深思啊。我们单单从这个字面上来看，它就是深思的意思啊。那其实我们可以知道，就是在你练习定，也就是你静坐的时候，在蒲团上。的进步啊的功夫哈、啊，那这个因为你有守戒的关系啊，你在蒲团上的功夫也比较容易增进，这样的意思。好，来 ，at the social level， 啊，在这个社交的层次，啊，在这个层次呢 ，the principles of sila， 啊，也就是我们说这个啊戒啊的原则啊，啊，我就是戒律了。The principles of sila 啊，也就是戒律 ，help to 啊，它有助于 establish harmonious interpersonal relations， 有助于建立啊和谐的人际关系。Interpersonal 就是人际 ，relations 就是关系 ，interpersonal。Person 就是人嘛，加个 al 给他 ，personal 就变成形容词，前面又加个 inter 给他，有没有 ？inter 就是人跟人之间的意思，啊是，啊物跟物之间也可以用 inter， 所以 interpersonal relations， 啊这个关系 ，welding the mass of differently constituted members， 啊那 welding。Weld 我们知道是融合的意思嘛，把什么东西融合了呢？把 the mass of 啊，就是一团很大的一团就是 mass， 啊，什么很大的一团呢 ？Differently constituted 就是不一样 ，differently constituted 就是组合 ，members 啊，人员啊，就是各式各样不同组合的成员。的这么一团，
的人啊 ，of society， 把社会上各式各样不同所融合的一个团体，他把它融合起来。这些人怎么样呢 ？With their own private interests and goals， 这些人呢、啊，拥有他们自己个人的兴趣跟目标啊，这些人 ，willed 啊，现在 willed 是把什么人 willed into a cohesive social order， 啊，他所 willed 的这个 will 这个动词，它的受词非常的长，就是 the mass of differently constituted members of society with their own private interests and goals， 这么长啊，啊。那 welding the mass 才是核心名词。什么样的 mass？ Differently constituted members of society。那 with their own private interests and goals， 这个是来修饰这些 members， 就是这些完全来自四面八方各种不同的人，他们是拥有自己的个人的兴趣跟目标的。也就是这些人，他们个人的兴趣跟目标都是不一样的。那这些人啊，可以把它完全融合起来，融合成什么样子呢 ？Into a cohesive social order， 把它融合成一个啊，这个能够啊相融的 cohesive 啊，就是相融的 social order。啊，这样的一个社会秩序 ，in which， 在这样的一个社会秩序里面 ，conflict， 就是冲突 ，if not utterly eliminated，utterly 的意思就是 completely， 啊 ，utterly 就是 completely， 如果不是完全的 eliminated， 啊，就是把它去除，如果不是完全的去除。Is at least reduced， 至少它是减缓了。就说这样的社会，它还是会有冲突，但是冲突减低了很多。好，那我们就可以稍微提一下我们星期一下午的那个课哈，哎，完全就是佛法，对，好，也就是。他的主张啊，就是这个 Eckhart Tolle， 他的主张也是要改变这个整个地球的意识，啊，也是要从个人改起，跟这个菩提比丘的见解是完全一样的，也就是我们只能从内在做内在的革命，啊，才可能这个整个地球有外在的变化，啊，所以我们呢，要救地球哈，先救自己就好了。很容易做的，就是自己去救自己就好。对，哎，好，那么我们现在哈，那尤其又有佛法的帮忙哈，哎，其实就在帮助这整个地球了。嗯，好，那么 at the psychological level 啊，我们刚刚讲到的那个是这个社会的层面，在心理的层面呢，它会带来怎么样的和谐呢？啊 ，sila brings harmony。好，就是戒，它可以带来和谐。好，我们翻到42面 ，to the mind， 啊，让我们的心智啊拥有和谐 ，protection from the inner split， 啊，哎，可以让我们避免我们内在的分裂。caused by 这个分裂呢 ，which is caused by，which is。被省掉，好，由什么造成的呢 ？By guilt and remorse， 由罪恶感跟你的悔恨，好，所造成的这个分裂、撕裂的感觉，好，当我们觉得啊，哎，这个我们现在星期一下午在上的这个，主要就是让你看你内在的这个，当你会去对抗你外在，你觉得不满，这就是你内在。你已经跟你自己的佛性已经切离了，对，你才会觉得外面有什么你觉得不满的东西，对，那这个我们都可以慢慢往内看，就可以去操练出来的。
让我们的内在完全的和谐。那这也是佛陀告诉我们的，那也是 Eckhart Tolle， 我们现在在西中图书馆在念的那本书的这个 Eckhart 先生呢、啊，他告诉我们的。哎，所以看来开悟的人真的还蛮多的，好，包括这些洋人呢、啊，所以我们非常，感谢有这样的机会可以看到这些开悟的洋人的作品，啊，然后跟菩提比丘也是洋人嘛，啊，从跨文化的角度，啊，来看这个佛教要给我们的内容。那我们说，这个呢，我们内在为什么会被撕裂的呢？就是因为我们有太多的悔恨，我们的罪恶 ，over moral transgressions， 啊，我们犯戒了，我们犯了戒，然后我们内在有悔恨，有罪恶。好，那那有些人可能是因为过度的修吧，啊，就是你修到你没有做错事，但是你看到别人做错事，你已经愤愤不平了，啊，然后把别人的错误啊变成折磨自己的一个啊来源啊，那这个时候其实也是往内觉察，对，可以把它啊消融掉的，对，好，这个是在心理的层面。那我们看 at the karmic level， 在业力的层面呢？The observance of sila， 啊，也就是这个持戒啊，这样的一个持戒啦，就是持戒 ensures harmony， 它会保证啊 harmony with the cosmic law of karma。你能够跟这个这个业力的这个宇宙的业力的法则啊，你跟它会是怎么样？是融合的，是和谐的。就你没有犯戒的时候，你跟整个宇宙是和谐的。你就说天人合一，大概就是一个基本上道德修养已经够的时候，它是自然呈现的一个状态。Hence， 啊 ，therefore 的意思，因为你跟这个宇宙的这个定律啊、法则啊，啊是相容的，所以 favorable results。所以呢，你就有好的果报 ，favorable results， 好的果报。这个 favorable results 跟这个 harmony with， 啊，这个它共用的动词就是 ensures。The observance of sila 它会 ensures harmony with the cosmic law of karma， and hence 嘛，啊 ，therefore 就会有 favorable results， 也就是这是保证的，你只要持戒就保证你跟宇宙的这个啊这个啊天意啊跟上天的意志啊跟天啊是和谐的，啊，以我们华人来说哈，跟天是和谐的，那当然就会有好的果报 favorable results。In the course of future movement， 在我们往未来 future movement 啊的这个过程 ，course 其实就是 progress， 整个过程呢。future movement， 在我们往未来移动的这个过程当中，啊，怎么样去移动？往未来移动呢 ？Through 就是透过 the route。Of repeated birth and death， 透过啊一回又一回的生死轮回。那如果我们呢，就是完全啊能够持戒，那么我们在一回一回的生死当中，就会越来越往善处啊去投胎了，啊，就是往善处啊去了。那么 ，OK， 那这当然不是我们要的了啊，因为你往善处去，尤其在天界啊，因为太享受了
比较容易放逸哈。这个我们放眼看我们四周的人哈，也可以看得出来啊。当他在某一方面非常出色的时候，他就容易在那里高傲，然后就容易在那里堕落。对，所以呢，这个就在轮回里面。好 ，and at the fourth level， 在第四个层次呢 ，the contemplative， 就是在这个静坐冥想的层次了，这只是暂定的哈，我们可以去看，因为这个八正道已经有这个有非常好的译本。那个译本就是都是经过很长时间去讨论出来的那个译本，大家可以去参考，你可以参考它 contemplative 是怎么个译法，但是也请各位要有心里有一个保留，也就是不管再好的译本它都可能跟原文有出入。对，好，所以我们就能体会到哪里就到哪里，永远都把自己当作瞎子摸象，到底你整体都理解了吗？不知，但是我们只是不断的勇猛往前，就像我们庄神师兄一样勇猛往前。哎，这个精神太重要了，他给我们最好的示范，真的。哎，那我们现在说这个这个 the contemplative 就是静坐冥想这个层次，sila 守戒呢 helps establish。你刚刚有看到 help 的用法哈，刚刚他用 help to v， 现在用 help v， 这就是 help 的用法。它后面可以加 to v， 也可以不加，也可以不加 to 直接 help v， 两个用法都可以。那 help establish 就是它有助于帮建立 the preliminary purification of mind， preliminary 就是前奏，开始的意思，初阶的意思，刚开始的阶段，你要 purification of mind， 你要这个就是净化你的心。To be completed， 你要完成你对心的净化，那你持戒就有助于这个初阶心灵净化的完成。In a deeper and more thorough， 这个大家都把它念成 thorough 啊或什么，其实它是 thorough， OR 是发 er 的音，O-U-G-H 是发 O 的音，所以是 thorough， 但因为 thir 是有卷舌，所以 O 它跟前一个卷舌的音会连起来，所以变成 thorough， thorough 它是是因为这样所以发音就大家稍微注意一下就可以好，那这个发音因为我们这个比较以法为主了所以在发音啊或结构上就没有讲那么多但是这个字我们可以稍微注意 thorough， thorough， 好，我们再念一次好了 thorough， thorough， 对more thorough， 就是更彻底的意思。 By the methodical development， methodical就是很有方法的，有次第的，次第分明的开发。开发什么呢 ？Serenity and insight。Serenity 就是定 ，insight 就是慧。好，也就是我们来到了这个静坐冥想这。它是一个比较深层的而且更完整的方法，而且很有次第的来开发你的定跟你的慧。那也就是说戒它就是要净化你的心的初阶，也就是你的心还要再透过定跟慧才能够完完全全的净化
那我们也知道啊，就是说我们跟着佛陀学习，最终我们要的是智慧，只有智慧能够斩断烦恼，就是定，你只是扶住烦恼而已。我目前的体会，就是定只能扶烦恼，不能断烦恼，只有你开了智慧，你的烦恼才可能真正断除。对，好，这是，哎，王师兄是这样吗？有意见吗？啊，我现在哈，你看，这是我很大的挑战，因为个个都是我的前辈。对，定应该是可以压服烦恼。对，就是服烦恼。哎，对，但你要真正根除烦恼，只有智慧。对，所以我们从戒开始，它只是初步的让你心比较干净。接下来就修定，让你更纯净，对，啊，在这种状态，你的智慧才有那个机会开启，对，啊，那我们都是在这路上的人哈，不管我们，不管我们现在是各行各业哈，各方面的专家哈，哎，那这个呢，这个只是表象哈，我们都是在通往回家的路了，回到自己的。佛性的路上，对，那所以我们是才会说大家一起努力啊，因为每个人的盲点不一样，我们如果相互提点呢，就比较走得稍微就能够走得长远。对，好，那么这一段呢有问题吗？有没有问题？是要就是定就是戒的意思，对，没有其他。没有，哎，就是我目前的理解。等两年以后，巴利文我比较好一点。Sila 一定有很多个意思，因为巴利文它，我目前所理解的，它的每一个单字的用法跟意思都很多。对，哎，所以我目前的理解 ，Sila 是戒。好，好，好戒。Run， 那你刚才也讲过，因为一般的话都 rounds， 它为什么这边我们知道轮回的话是很多次，它不加 s 啊？哦，没有说有没有特别的意思。Round 在这里，我们说 round， 其实我们在打拳的时候有没有 round？ 其实一回合的意思。对，因为如果说把它翻成一回一回的话，就是要有 rounds 了。哦，说为什么不加 s 哈？啊，好，因为 the 嘛，你可以用 rounds， 也可以用 the round， 也可以用 around。这个是还是说他特别强调是一个？哦，不是不是，他这里 the round 哈，你不是特定的任何一个，像 a dog， 你可以用 the dog， 也可以用 dogs， 你不是特定的哪一只狗，你可以用所有的狗狗，你谈到所有的狗狗。你可以说 the dog， 也可以用 a dog， 也可以用 dogs， 它这是这个意思，所以可以是 rounds 啊 ，through rounds of repeated birth and death， 你也可以说 through a round of， the round of， 在这里它不是特定任何东西，哎，我所看到的时候，我的理解是这样，对，所以就是可以用三种用法，你可以用 around， 嗯哼哼。Rounds 或 rounds， 对，对，哎 ，Hugh 师兄可能，哎，嗯，如果是 repeated， 怎么是 around？ 对 ，repeated 为什么可以用 around？ 因为不定是哪一个，我也不会选择 around， 我会选择 the round 或 rounds。对对对，我也是这样，我也是这样，我不会特地去选一个 around， 对，因为它是 repeated。对，应该可以这么说了，就是说以我来写，要我来选，我会选 the round 或 rounds， 这样，对。好，那文法上是三个都可以，对。
OK， 好，那我们就没有别的问题呢，我们就往下面一段来看咯。好，我们一起来念。When briefly defined, when briefly defined, the factors of moral training are usually worded negatively in terms of abstinence. But there is more to sila than refraining from what is wrong. Each principle embedded in the precepts,As we will see, actually has two aspects, both essential to the training as a whole. One is abstinence from the unwholesome, the other commitment to the wholesome. The former is called avoidance, and the latter performance.At the outset of training, the Buddha stresses the aspect of avoidance. He does so not because abstinence from the unwholesome is sufficient in itself, but to establish the steps of practice in proper sequence. The steps are set out.In their natural order, more logical than temporal. In the famous dictum of the Dhammapada, to abstain from all evil, to cultivate the good, and to purify one's mind. This is the teaching of the Buddhas. The other two steps,Cultivating the good and purifying the mind also receive their due. But to ensure their success, a resolve to avoid the unwholesome is a necessity. Without such a resolve, the attempt to develop wholesome qualities is bound to issue inA warped and stunted pattern of growth. 好，好，刚刚最后一行那里 issue in 哈，这是菩提比丘特别爱用的哈，但是我很少在别的地方有看到人家这么用哈，就是 issue in. Issue in 有 bring 的意思。好，我是看到 context 前后文看哈，它的 issue in 哈其实是 bring 是带来的意思。他很喜欢用这个，但我在其他地方很少看到人家这样用。好，那我们现在哈，我们为什么一直不断的用英文来念呢？就是我们要扩充我们的阅读经验嘛，也就是阅读哈，就是我上一次在西中图书馆讲的，就是说我能够看文学作品，连诗的作品、莎士比亚的东西都能看，之后竟然我新闻不太会看。我的结论就是你多看什么就会看什么，所以我们语言要真的成熟，就是各种写法都要去看它，对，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大量的来阅读，就是这样。那我们现在目前所供的菩提比丘的，这真的是喜马拉雅山最高的，因为他的写法就是论文的写法，那也就是人家说最 sophisticated 的写法。那你从他的东西攻起，你已经全部都会了，你再来到简单的，就像我莎士比亚的东西能看的时候，我要回到新闻英文，那当然容易很多了，只是不习惯这样的而已。好，所以我们从这个菩提比丘的东西攻起哈，那因为大家也都有底子了啊。好，那看久了以后再回到比较日常用语哈，就会觉得很容易哈。那这也是我们Zong师兄他们夫妇的体会啊。那以他们对英文的热情啊，真的他们对英文我讲也战战兢兢的。 Hugh 师兄对英文也非常有热情啊。好，那OK， 那我们现在就讲啊，When briefly defined， 这个呢，
这个就是分词构句啊。When the factors are briefly defined， 啊，它真正的主词是逗号后面这个，因为它共用主词了，所以你可以把 the factors of moral training， when the factors of moral training are briefly defined， 啊，就是主要子句的主词啊，跟前面这个主词它是相同的啊，要把它可以把它省略。这就是叫分词构句啊。那这个我们在生前那里可能会哈、啊、真正可以来谈的啊，分词构句，我下一次就找一些文法书吧，我们可以一起来看看分词构句。好、啊，哎 ，When briefly defined 啊，当我们简要的来定义啊。对什么东西下定义呢 ？The factors of moral training， 啊，就是 moral training 就是哈、啊、我们在道德上的训练哈、啊，道德上的这些训练哈、啊，的一些元素啊，啊，道德训练到底有哪些内容的意思了？啊，这个我们道德训练里面的内容啊，当很简短的、很简短的把它下个定义的时候。Are usually worded negatively， 通常是用否定语啊来描绘的，啊，禁止你做这个，不能做这个，不能做那个，有吗？通常是用否定的方式来呈现的，也就是我们借的内容，通常是用否定的方式来呈现。In terms of abstinence， 用的词语就是禁止这样的词汇。来描绘戒律 ，But there is more to sila。可是呢 ，sila 里面呢、啊、有更多的意涵 than refraining from what is wrong。有禁止比禁止你做不对的事还更多的东西，也就是你的戒律里面其实不只有。不是只有禁止你做错的事，啊，就是戒律它的意思其实是两面，就是它禁止你做不对的事，也鼓励你做对的事，啊，戒里面是有两面。啊，那这个哈、啊、，each principle， 每一个戒律 ，embedded。In the precepts, embedded 就是根植于，藏在 ，in the precepts, 在这个戒律的律条里面的每一个原则 ，as we will see, 就像我们将要看到的一样 ，actually has two aspects, 其实呢有两个面向 ，both essential to the training as a whole, 两个面向呢。对我们戒律上的训练，啊，整体的训练都是必要的。One is abstinence from the unwholesome， 一个呢，就是禁止去做不健康的事。The other commitment to the wholesome， 啊，另一个啊，就是 the other。啊 ，one the other 有没有？好，我们可以把 one 跟 the other 稍微给它画起来，这会放一起的。好，就是我们在讲的 collocation 的概念。好，就是好，就是我们英文嘛哈，英文我们的基本功夫，好，基本功夫就是当然会念跟看懂。当你看懂，就是 collocation 的概念。怎么样会让你看懂呢？就是哪些字它放一起。它一起出现的那些字，你要有，要把它能够，我们在累积我们的语汇的时候，就要把这些 collocation 它会一起出现的字一起记起来，就是这样去累积。好，就是我们在开展我们啊一个新的语言的能力的时候，我们就是要注意这个，啊，不要一直是单字，啊，这样子的话，你就是永远都在猜，啊，哎。那你如果是用 collocation 的方式，那不是猜的，它就是那个意思。哎，
那OK。好，那我们现在就是说，好，这个 one 跟 the other 有没有哈？当你有好多个东西啊，你就 one； 你有三个东西，你就 one。中间那个用 another， 最后一个用 the other。这里因为只有两个嘛，两个面向对不对？所以 one the other。你如果有三个面向，那你就是 one another the other， 有没有？在国中就有了。不行，不行，就是 one the other。哎，因为你只要用 one the other， 人家就知道你里面的元素只有两个。你如果用 one another， 表示还有没有讲完的。它的语法就是，哎，所以因为我们看久了啊，就会越看越细。它只要一点点不一样，你就看到了。但一开始不是这样。好，我们语言的学习为什么学那么久都好像，哎，不是该有的程度了？比如学了十年，怎么不及这个外国人到台湾来学了两年的程度呢？啊，那其实有很多时候就是因为太急着让我们成长，因为本来会这个东西啊，本来就从三分会到五分会到七分会到。才能够到一百分的会，但是我们从一开始就要求你一百分的会，所以反而挫折感会太大，那没有很健康的方式去成长了，对，所以反而花了更多的时间，对。好，那么那我们现在说哈，你看这个他刚刚是用one the other， 对不对？你到第几行了？有点跑掉了。刚刚是到第几行？第五行啊，二四五 one， 对不对？好，来 the other， 对不对？好，刚刚 one 哈 ，the other commitment， 好 ，the other commitment is to， 哈，对，哈，他这里另外一个 the other， 他把它变成补充说明，有没有？他用逗号隔开，有没有？所以他这里就不是一个完整的句子，哈 ，the other commitment to the wholesome， 哈，不是 ，the other commitment is to the wholesome， the other commitment is to the wholesome。不是，不是，要不然就要变成 the other is the commitment to the wholesome。好，我们定法师因为是留学美国的，而且在美国十几年，所以他对英文也是非常有深入的研究。好，这里像应该是 the other 啊 commitment is to the wholesome， 也可以是 the other。Is the commitment to the wholesome， 因为 commitment 是可数的，对，你如果不给他一个 a， 就要给他一个 the， 要不然，好，因为他 the other 也只是一个嘛，所以一定是 a commitment 或 the commitment。所以说我们应该要加 is 在 commitment 后面或者前面就对了。哦，没有没有，这把它省掉了，因为这里它是用逗号隔开，对不对？哎，用逗号隔开，它变成补充说明。对，补充说明不能用完整的句子。哎，所以它不是用完整的句子哦。哎，好，那再来分号，对不对？好，哎，好，这个啊，它这个分号哈，那前面你就可以看到，你如果用一个逗号，就要加一个 and the other commitment is to the wholesome， 这样就对了。啊，我现在所讲的都只是根据我们中学老师的习惯，一百分嘛，一百分怎么做出来的是这样，对。不过这个地方要是如果说，嘿 ，the other commitment， 那表示前面还有一个 commitment， 就是 one 呐、啊，它不是 both 吗？有两个 commitment， 有 two aspects， 对不对？The other is
哦，对对对对对，呀，这个 he 是用这个博士脑，他真是博士脑哈，所以他就是这样哈。来，thank you，没错，因为他在讲是 both aspects，对不对？那是同一个 commitment 嘛，对不对？So one is the commitment，哈，the abstinence from the unwholesome，哈，the other，对，the other is the commitment 啊。那所以 the other commitment 啊，对呀、啊，没错啊，the other commitment 啊，is to 啊，也没错了，也没错。一个是 abstinence from，一个是 commitment to 啊，它是 both 啊，两个不一样啊。一个是 abstinence from，一个是 commitment to 啊，是不是这样？Hugh 师兄，好，Hugh 师兄的博士脑非常紧的博士，好，Thank you，啊，是不是？一个是 abstinence from。一个是 commitment to 啊、哦，是不是这样？啊。The other is、啊、the other is the commitment to the、the wholesome 对、啊。对啊，对 ，Thank you， 谢谢，没错，好，好，是这样，没错，哈、啊，好，啊，所以我们现在看到就是 one is abstinence from， 然后 the other is commitment to。The wholesome. 好 ，the former is called avoidance. 好，前面呢就叫做 avoidance. 好，我们要避开的。好，啊 ，varita. 好，这应该是 varita. 好，它这是好 ，and the latter. 它后面的呢是 performance. 你要去做的。一个是你不能做的，一个是你可做的，好，就是说 Sila 它是有两面，一般我们所看到都是禁止你做什么，其实它都是两面，好，就是说禁止你做某样，那鼓励你做另一样，好，就是说 Sila 它真正的意涵有这两面。好 ，At the outset of training。Outset 就是 beginning. At the beginning of training, 就在训练的一开始 The Buddha stresses the aspect of avoidance. 佛陀啊，他强调 stress 就是强调，强调哪一个面向呢？禁止这个面向，你要避免什么？一开始是强调你要避开啊，就是不善的行为。Sorry， 好 ，He does so， 他这么做 ，not because， 不是因为 abstinence from the unwholesome is sufficient in itself。啊，他这么样强调说啊，你要先要这个啊，诸恶莫作哦，好、啊、这件事。他强调，他先强调诸恶莫作，不是因为 abstinence from the unwholesome 啊，就是说你不做诸恶 is sufficient itself in itself 就足够了。Sufficient 就是 more than enough， 就已经，或你把直接写 enough 就好了，就足够了。他这么做不是因为啊诸恶莫作就够了 but to establish the steps of practice in proper sequence， 他是为了要建立啊一个对的次第，你修行的次第啊，对的修行的次第。The steps are set out in their natural order. 啊，这个步骤呢，它是怎么样被安排出来的呢？是很自然的顺序 ，more logical than temporal. 啊，它不是时间的顺序，它是逻辑的顺序。啊，比较是逻辑上的顺序，而不是时间上的顺序。啊啊，说你要先断恶啦，才能修善啦，不是这样，
啊，不是时间上的顺序，而是逻辑上的顺序。就是你要先有断恶的功夫嘛，啊，你才有修善，啊，这是逻辑上的顺序。In the famous dictum of the Dhammapada， 好，我们说 Dhammapada 就是法句经，啊，法句经上，这个著名的这个哈，啊，这个偈呀，啊，这个我们说这个偈哈，啊，偈颂啊。在这个法句经里面有一个著名的句颂偈颂，就叫诸恶莫作，众善奉行，自尽其意啊。这几句啊，那这几句他把它翻成英文是这么翻的： To abstain from all evil, to cultivate the good, and to purify one's mind. This is the teaching of the Buddhas. 啊，哎，诸恶莫作，众善奉行，自尽其意，是诸佛教。好，我们这个大家要心理准备啊。我们在第四章讲完了之后，也是每个人都上来分享，啊，我们的学习心得。好，那我个人的愿望是希望大家都能够把这里面，就是说啊，我们当然用英文分享非常好，但用英文分享是要分享我们从这里面所得到的法义，我们怎么放到生活上去。去操练，然后我们有什么样的改变，我是比较希望是 focus 在这一个，这样子大家英文也可以展现你的能力给大家看，啊，也可以去 improve 啦，就是它是多重的好处啦，就是说你可以 improve， 然后也可以 show it，啊，就是说因为你们大家都累积了蛮多东西，啊，我觉得没有相互来供养一下也很可惜。好，那这个呢？接着我们看 the other two steps。好，我们刚刚，好，我们刚刚讲了这个四句偈之后 ，the other two steps。啊，接下来两个步骤呢，一个是 cultivating the good and purifying the mind。啊，就是刚刚先是诸恶莫作，再来呢就众善奉行，再来自尽其意。啊，就第一个步骤，他先讲的是诸恶莫作嘛。再来，接下来两个，他现在讲的就是这个众善奉行。再来呢，就是自尽其意。Also receive their due， 啊，那接下来呢，啊，他也得到他该有的位置了，啊 ，due 就是轮到他了嘛，啊，所以该是他。接下来就是这两个 ，but to ensure their success， 可是为了要确保啊，你这首戒啊。好的那个成功啊，要确保你能够持戒成功啊。A resolve to avoid， 啊 ，resolve 就是你要下决定啊，下决心啊，你要下决心 to avoid the unwholesome， 要避开啊这个不健康啊 ，is a necessity， 是必要的。你如果说啊，我要众善奉行啊，我要自尽其意，但是你对恶，你没有去啊去。防止啊，或者是避开啊，那么啊，你修再多善也没有用啊，就好像有漏洞嘛，哎，所以你就要先防止你作恶，对，然后你才能去修善啊，有这个逻辑上的关系啊，不是时间上的关系啊，不是你非得先这个断恶啊才能修善，不是这样。但是断恶是必要的。A resolve to avoid the unwholesome is a necessity. Without such a resolve, 你没有这样的决心 ，the attempt to develop wholesome qualities. 啊，你这样的企图哦，你要发展你这个很健康的，就是善的品质，啊，这样的企图啊，
is bound to， 啊，就是 is destined to， 是必然呢。is bound to 就是必然，一定会。issue in 就是 bring 会带来。a warped and stunted pattern of growth， 必然会带来。啊 ，warped， 啊，就是会，我们说它是会扭曲了。然后会没有办法很顺利的成长 ，warp 是扭曲 ，stunted 又是你的成长是受到阻碍的 ，pattern of growth 这样的成长模式，啊，你如果没有断恶，你只是修善，然后试着想要自尽其意，啊，那其实这个会做不到，哎，你如果没有断恶的话。啊，这就是为什么啊，我们才说为什么不要再加一个道德去这样束缚人家哈，啊，说这个是不道德人呢，我会比较不赞成这样，因为你让这个人失去他的自由判断、自由意志啊，就是要让他自己去选择啊，啊，你不要告诉他你这个我瞧不起你，因为你不道德，啊，你这个行为是他自己要为自己的法身慧命负责的行为，他要自己要开他的智慧嘛，哎，所以你用一个道德不道德来约束他，哈，哦，哎，这个等于是没有让他有机会去做是非，就是好为自己的行为去做一个判断，啊，哦，就是说最终我们要是自己的主人呢，啊，就是说最终要成佛的时候。到我们真正很上道啊，好，我所看到到最后你修久了都是自己的方法，他一定会找出自己的方法，哎，跟着一个老师只是入门，不可能就跟着那个老师用他的方法能够成佛，那个老师的方法是他自己的成佛的方法，这是我目前的体会啊。我们看那些哈，哦，古师大啊，哦，这古师大德上啊，哦，祖师大德，我看他们。不会说 A 祖师大德能够让 B 祖师大德完全只用他一人的方法他就成道，好像都不是，都是自己去开悟，啊，他用了很多方式协助自己很长久的时间，啊，他就开悟了这样。对，那每个人都是非常努力很久，啊，那在座很多都是这样的人。那好，所以我每次都在睡梦中都觉得自己很幸福，啊，就是能有机会，啊，能够跟大家一起成长，来，好，那这一段 有什么问题吗？有没有问题？好。四句偈 dictum dimension. One is to abstain from the evil, two is to cultivate the good, and three is to purify one's mind. Why two aspects but refer to three? Okay. Three dimension. I mean, one is avoid, one is performance, but this is knowing.We know what matter is, yep. We should avoid. Yep. What matter we should perform, but we don't keep practicing the knowing. Okay. So I think the Dhammapada, three dimension is the whole aspect. Because we know. Oh, 我理解，我理解，我理解。就是说你在讲这个诸恶莫作众善奉行，这只是理解上理上，以理上来说，但你自尽其意，就是说你真正去做了这件事，你就可以 purify your mind， 一个可以说是 cause， 一个可以说是 effect 嘛，可以这样说。Just two aspects, but he also referred the Dhammapada. 是，就是说他为什么会这样做。Maybe involve the three dimensions, involve the two aspects.
对对，说你刚刚的逻辑关系我是看到了，就说哎，因为你这是非常细致的一个问题哈，你看到了，就说本来说是两个方向，就是诸恶莫作，众善奉行嘛，好，只有这样而已。为什么他会引用法句经里面，法句经里面的四句偈呢？这四句偈其实有三个面向啊，对，就是来到自尽其意啊。但是刚刚已经说了嘛，看起来就是诸恶莫作，众善奉行是理上的理解嘛。你在理上理解之后，你真正去做，你就可以来到了你的一个结果嘛，也就是你的就能自尽其意了。所以自尽其意其实可以说是一个 natural result of your practice, right? 你对这个诸恶莫作，众善奉行，就是你持戒的必然的结果。好，那看起来其实这就是世诸佛教嘛，对，也就是当你的意啊，就是说我们的心完全的干干净净的时候，其实自然就能见性嘛。好，到我们现在所看到的好像是这样。好，因为我们在南传里面，它就是让我们来到涅槃嘛，涅槃其实就是看到我们那个，他没有论那么多了，他没有论到真如的面相啊，没有来到像我们看到六祖坛经里面六祖所说的那个如和何其自性的那五个面相啊，在南传里面是还没有谈到这个了，只谈到涅槃嘛。对，就是说你的心完全干净的时候，完全 purify your mind, 你是可以进入涅槃状态。好，那这个状态其实他还没有看到他的那个体相用那么样，像他的阐述在我目前所看到的东西了，就是他我觉得不需要用体相用去扣他。就是说你光是这一个 formula 这个界定会，然后这个界里头他就是有一个不要去做的 barita 支持，然后一个 jarita jari 那个扎那个 jaradi 就是去行去做，所以这个是坐持，就是说你不应该做的你不要去做，行持坐持它的坐就是那个动作的就是说你不应该做的不去做，然后该做的要去做，那这个就是他前面讲的 like the first two aspects aspect that you mentioned. 然后呢还有一个 but the third one to purify the mind that involves all the eight这八支呢 eightfold 就是要净化其心，自净其意，是那个六祖坛经它只不过是说它本来就清净了，那本来就清净的，但是呢原那个这一个所谓的那是这个所谓的顿的法门，但是渐的法门就是说还是回到那个神秀大师说的，就是说哎呀这个镜子有尘埃啊，服饰啊，那样子啊，那个不是说他就是错，只不过是说那个是普通人修的，是那么这个菩提本无数，这个明镜亦非台，对，本自性，本自清净，本自什么什么什么，是那么这个是立根的人修的，是但是普通的人呢还是就是说至少呢修八正道本身是它就是一个自尽其意的过程，是这样子，对对对。那现在对，因为所有我们啊，就是我现在目前所接触到，就是非常用功的修行人，其实最后都会走出自己的道路。我们一起在这里共修的意思，也就是交换我们自己的修行心得嘛。那因为我们都还是凡人嘛，都还没有成佛道，就还没有成就佛道嘛，就还不是佛陀，所以我们必定都还有盲点啊，所以大家提出来就可以这样，可以这样 broaden our mind,
broaden our horizon, right? 那对于我们的修行一定会有帮助的啊，也就是我们瞎子之间嘛，大家交换一下意见，你摸到的哪一块嘛哈，哎，让我们对整个大象能够比较有完整的概念，这样子在我们修行的路上比较不会走岔的这样子而已。因为修行毕竟不是把一张地图看完了就了了的事，修行是你真的要走到那个目的地。好，那这本来就是漫漫长路嘛，那你说很快就到达，这些人本来就已经走了很久快到了嘛，好，所以他来到这一生他很容易就哦开悟了，那也非常恭喜这样的人。对，但是我现在目前所看到的人，真的有些时候他可能是晚进来的，可是他一下子他就被开启了，这个也不要觉得很难过嘛哈，因为他宿世的因缘就跟我们不一样，所以他很快的速度他就可以进到某个状况，但是至少我们要有勇猛精进的心呢、啊、对，那这个每个人都可以有的，那每个人障碍都不一样了哈。嘿嘿，好了，刚才 mentioned 也是 idle talk, but I think 我觉得the also mentioned that at the outset of training、the Buddha stresses the aspect of avoidance. The outset is the beginning. Outset is the beginning, Lisa. At the outset. It's time related. Yeah. How Ah, okay, okay. It's temporal. It's not temporal, it's logical. Didn't deny it's temporal because you can see that. 是是是。Like, that's right. 嗨，他并不是说 it's not temporal, it's just logical, it's not, yeah, yeah, 他是 more than, 对，所以对，所以跟 Hugh 师兄所观察的哈，其实是没有冲突的，对，那我们其实蛮相信普利比丘的这一颗脑袋，他是相当清楚的人，他写什么他很知道他在写什么，对，他不是不清不楚的方式，对，因为我本来在这旁边打了问号，啊，是，对，后来我对，对，哎，好，啊，很过瘾嘛哈！我们王师兄一定要来，就这样。当你来哈，你有很多你自己的见解，也会引发人非常 daring 的，敢把你不同的看法可以讲出来。对，这是不简单不得了的东西。好，我为什么一直在，在找一些？你看，你啊，就是我们那个孙大哥啊，哈，他现在又在美国了嘛，哈。他大概九月才回来了，是啊，回来我再尽量把他邀过来，他一定有他的 aspect, 他有他的 perspective, 有他自己的观点，这样，好，那我们接着呢，就再来到下面一段，好，我们现在一起来念 the training, 对。啊、哦，他们刚刚所问的这些东西哈，啊、，OK, 好，那现在就是我们在修行的时候，这一段里面所讲的就是我们要诸恶莫作，众善奉行。我们所谓的持戒，它是不是只有很消极的说，这个断恶而已？它还要修善，对，好，那这里面讲的只有就提到这两个面向了，就是说我们不止断恶，还要修善。但他用了这个四句偈，有没有？啊，就是《法句经》里面这四句偈哈、啊。那大家的疑问是说，哎，怎么提了第三个概念了呢？啊，他诸恶莫作，众善奉行就好了。那怎么还有一个自尽其意呢？啊，那这个跟诸恶莫作，众善奉行它的逻辑关系是什么呢？啊，那所以我就跟王师兄就刚刚做了一个结论嘛。好、啊，也就是诸恶莫作，众善奉行，它是一个道理。但是当你实际上真正去实践了之后，你得到的结果就是你能够自尽其意嘛，是这样的一个关系，对。
啊。那我们 Hugh 师兄啊，他刚刚提出来就是说，其实在波利比丘里面，他刚刚写的就是 at the outset of training， 那个2468第八行，他说 at the outset of training， 有没有？ The Buddha stresses the aspect of avoidance， 也就是断恶的部分，是一开始的时候他强调的。那既然这么写了，为什么他夸胡里面又讲，哎，比较是逻辑上的，不是时间上的吗？ outset 不就是时间吗？啊，那为什么说是逻辑的而非时间的呢？那所以我们大家就来看啊，这夸胡里面他其实写的不是是逻辑而非时间，他是说比较是逻辑，比较不是时间。哎，所以他当然在次序上他也会他是逻辑上的次序了，所以他用逻辑上的次序来变成他时间上的次序嘛，因为他是逻辑上的次序嘛，就是说你要先能够断恶，你修善才不会有漏，你修善才比较有效，所以要先从断恶开始，这不是时间的问题，这是逻辑的问题。哎，不是说你要去强调要先做这个，而是你逻辑上你要先断恶再来修善，你比较容易修。好，哎，逻辑上先要做这件事。对对对，先断恶，是是是。是是是，好，那个时间没关系。是是是，对，啊，那有关系了，是时间的比较不是那个程度不是那么高，是是，是是是。那其实我们在实践的面向呢，我自己个人的观察呢，就是说实践的面向哈，像，像，那我知道他的意思就是说，是是是。断恶修善，先从断恶开始。对，这个逻辑的关系，因为断恶比较重要，是这个逻辑的关系。因为断恶，你先断恶，你不再作恶，你修善才有意义嘛。你说你修了很多善，可是你恶不断，那你这个善都抵消掉了。那你这个逻辑是从两方面去判断，一个是善，一个恶。是。那你这个要先断恶。是。是，是，是。我让他们很厉害，这个可以吵得出来。哎，是是，没有他们的脑，他们的脑子。来，我现在刚刚为什么要说哈？我现在刚刚为什么要说？这也是他的缺点哦。缺点就是优点，你完全没有这么细的去分辨，你就是这样啊，非常勇猛的去做，你会比较先到达目的地。我们讲学佛，学佛跟佛学哈，我们这种脑袋瓜子可以搞佛学。但未必学佛会很快，对，学佛是学佛，就是佛告诉你怎么做，你就勇猛的去做，这才会先开悟的是这种人呢、啊。你如果一直在那边搞那个学术哈、啊，这是佛学，对。但是我们的 mind 已经是这种 mind， 没办法，我会把它当缺点呢、啊，我不是把它当优点，只不过我们可以在这个方面可以帮助澄清很多观念，倒是真的。好像 Hugh 师兄，你但是其实佛法没有那么深沉呐、啊，只是说怕有人观念不对的时候，就由这些已经思考得非常周到的人，可以跟他辩一下、啊。他的作用只有这里，我目前所看到。但是为什么菩提比丘要提出来？如果这样，菩提比丘就不用提出来，不用刮胡了。不，没有，我现在是说，因为菩提比丘本来就是。佛学也很厉害的人，他本来就是，他本来就是个学者啊，他当然会。是，他，我现在是说，像成佛的人，哈，就是像广清老和尚，跟那个六祖，他未必在学术上会下那么多功夫，但他就已经到达他的 consciousness， 他的意识状态就已经到达很高的状态了，对。他也不会觉得那是，就是每个人专长不一样，他的思考方式不一样。那我觉得，当然我们要赞叹彼此会的东西了哈。比如说，我现在唱一首歌给你听，你觉得好好听哦，你觉得很棒，这跟成佛有关系吗？是这个意思啦，哈，就是说你成佛就是佛陀告诉你，你断恶你就去断恶，去修善就去修善，那你都做到了，你就已经在自尽其意了。这是佛陀在讲的东西，对，你断恶修善
再来，我们还要在蒲团上下功夫了，对不对？啊。嗯，我个人认为是这样，断恶，修善，然后自尽其意。这个意的话，在佛法上叫一种思，一种思想。那尽其意的话，就是不思善，不思恶。就是说，我们在断恶的时候，也要做到没有执着，也没有这种，也不能够执着在这上面。修善那也是一样。如果有的话，往往对我们有障碍，没办法成。是，所以到最后还是要自信其意，就是不思善，不思恶。啊，这个境界太高了。对，来到不思善，不思恶哈。哎，这个是非常高的境界，也就是因为我们哈、赖老师那当然不是普通人哈、他的境界已经相当的高哈、也就是啊、我们说他已经从真如哈、缘起来修了啦哈、也就是不是我们现在就是在爬最初阶的这个阶段哈、所以当然我们慢慢修也会来到赖老师这个阶段哈、也就是不思善，不思恶。啊，对，什么叫做不思善？这个我们先不要讨论。对，这因为这是一种境界，对，这是一种境界。哈、这个拿来用讲的哈，就会有一点，对对，有点失真了、就是说跟他真正的状态就有点哈、因为真正在佛的状态，他是就是言语道断嘛。好，那我们赖老师可能比较接近，他是比较接近这样的状态。所以你用话去描绘就不对了，就这样。好，那我们现在呢还好，庆幸的是我们还可以，我们这个阶段还可以用言语来谈。对，那诶，好，那也很高兴我们有不同境界的人。好，那我们就会给我们一个引路的作用嘛。好，诶，那也让我们不要走偏，这个是最要紧。好。那么好，这一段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如果没有问题呢，我们是不是再往下？好，因为今天我们有法师在哈，我想我们就不方便哈，我们的私房话嘛，我们本来都会有半个小时的私房话，好，但是有法师在哈，我想，这个 practice 呢就暂时哈先停一下。其实我对这刚才讲的这一段的最后那一两行哈，他说 practice bound to issue in that and the sounded pattern of course。这一段话我还是觉得有点解释，那是不是有另外的解释？好，来，我们整个从结构哈，我们现在从句构哈，因为 Johnson 师兄哈，最近对结构哈，好像因为对结构有多一点理解哈。你在这个阅读的时候，清晰度好像会增加一点哈，所以我们现在来从这个角度我们来看 ，without such a resolve， 好，这要放一起看，介词是 without， such a resolve， 这个是它的受词，啊，这是一个介词片语，菩提比丘的习惯就是介词片语放句子的前面，它是不用逗号格的。但是以我们中学老师来看，哎，这是扣分的。但普利比丘从来在这里都是扣分的。对，来 ，without such a resolve 应该是逗号。好，所以我们也没那么严谨，就是这样哈。因为现在让你看，实际上语言它是怎么运作的。好，就是你要从文法书，还要从实际上人家怎么运作这两个角度。好。然后这样子哈、去深入哈、这样子我们对一个语言的体会才是就是一个素养了。A resolve 哈、我们现在来到了，我们说 without such a resolve， 对不对？然后逗号 ，the attempt to develop wholesome qualities， 啊，这是主词，这样可以吗？因为就是句子，你现在啊，这里这样断得开了哈，啊，一个是介词片语放在主要子句前面。好，你可以把它逗号把它隔开，接着来到了主要子句，你要找的就是主词跟动词那一刀要切在哪里，然后去看它主词的结构，然后看它的动词的整个时态。好，这是最基本的。好，英文就这么基本。对，你如果看巴利文，你就要看所有名词跟动词的关系，就这样，它是不一样的看法。英文里面的看法，你就把主词跟动词那一刀切开就好，你看它的主词，再看它动词的时态，对，
那他有没有受词？有没有补语？就这样。对。那在这里我们就看到他的主词是什么？ The attempt to develop wholesome qualities， 这个是主词。好，这个是主词。那 attempt， 好， attempt 是核心名词。嗯，好，这个企图，什么企图呢？你如果要开展你的这个健康的品质，善的品质嘛，好，普利比丘是用健康，我很喜欢他用健康这个字，对，好，他会让你更自由的去做选择，而且是比较客观的描述。健康跟不健康，好，佛陀要给我们就是一个完全健康的状态。你只要你的行为是不对的，就是生病了，你最后结果就是有病。对，那你能够完全做对了，你的戒定慧都做到了，你的智慧全开启了，你就是一个完全健康的人。佛陀的状态就是没有一点遮蔽，完全的健康。对，这个是我非常被佛陀吸引的地方。哦，我非常对，好，就是，所以主词是不是到这里 ？The attempt to develop wholesome qualities， 好，那 is bound to 要一起看，好，它注定要怎样？你想要开展健康的品质，这样的企图注定 issue in 会带来。Issue in 就是 bring 的意思，会带来。你如果没有下决心啊，先断恶啊，你只是很努力去修善，哈、啊，哎，然后哎，然后自尽其意哈、啊，哎，这个，啊，比如说你很努力在那边静坐啊，哈、啊，哎，这样的话哈、啊，那么，哈、啊，那么，它注定会带来。A warped and stunted pattern of growth， 一定会带来 warped， 就是一个扭曲的、一个受到阻碍的这样的成长模式。I mean, how? Why without such reserve attempt to develop wholesome qualities is bound to issue in a warped and a stunted pattern of growth? Because, as I know, the wholesome, for example, the unwholesome is to kill.To steal, but a wholesome is not to kill, not to steal. When you can do not to kill or not to steal, then how would that be? How would that will issue in a stunted pattern of growth?不是，他已经讲，就是 without such a resolve， 什么 resolve 呢？先断恶。你没有先断恶，他这个意思是这样，你没有先断恶。我的意思就是说，所谓的善，但可能这里他的善业有另外解释了。我所知道是善业跟是不善业。那个指的刚好，他就是你前面的是杀生、偷盗。是。然后那个善业就是不杀生，不妥的是。既然你那个不杀生，不那个不就包含的 avoid， 可是它本身也是在行善，所以我不太了解他这里。哦，没有，他在这里讲说，他这里不是讲说那个，我们要持戒，持戒有两个面向吗？一个是不做什么吗？不做什么？另外一个面向就是要做什么嘛，就是断恶修善嘛。所以你刚刚讲的 not， 它本身对，不是，你现在在他的 wording，
是是是，跟他这个就对不进去。是是是是，其实他只是在讲。跟他这里有他的。没有，不是不是，你他这里主要是在，在语言上了，他在讲说，持戒的概念在语言上，一般一开始你所听到都是负面的。就是 not to do something, not to do something, negative, negative 不一定说是什么坏的东西了，就是说你用的语句是否定句了，你所看到的语句是否定句这样。但是我就是说，我现在我把它去试一试啊，我用中文去试看，看这个的话，大家他说好 ，without such a result of attempt to develop the wholesome quality， 他是说。没有如此的下决心去读去，就是说，你那个 wholesome quality， 把你的那个善的那种品质把它提升的话，respond to issue in a right and standard pattern of growth， 就是说 ，respond to 就是被束缚，在这个问题会被这个被 wrap 被包住，而且被没有办法。来来，我就说，你还是回到你又回到你原来看文章的方式，就一个字一个字的看。你把抱当做，你把抱当做包住的意思。再说一次 ，is bound to 放一起看，就是 is destined to。is bound to 是要放在一起看的。对，我刚刚一直在讲是专门针对你讲的，因为你的习惯是看单字。然后用你看得懂的单字去拼凑。我一直在讲的就是要看 collocation， 都是一直根据你讲的，因为他们都会了。我一直在对你讲，因为你很用功。我不是跟你讲说，你如果没有做一个突破，是我不甘心。OK？ 帮助他的是说，就是决心的，必然的。必然 ，is bound to， 嘿 ，is destined to， 必然会，必然对，被注定。注定会，对，好，这不是一个字一个字看，好，就是前后连着，对，它是一起看，好，你可以，其实我还可以给你一个建议，你不要小看那个升学的书，你可以去买高中的升学的书，他们有专门在讲剧情，你从那个背起都可以，你以后看就会这样整个剧情看，你不会看一个字，对。你就整个剧情看有没有？你那个突破就突破了，因为你对结构已经有些突破。我现在讲结构你就听懂了，但你那个习惯还是。习惯对。好，哎，好。还有师兄，你刚读的时候 ，without such a result， 这里要顿号，然后。逗号了。逗号哈，然后你而不是说 a result to attempt to， 就是那个 attempt。Collocation C-O-L-L-O-C-A-T-I-O-N、hey, Collocation 对，也就是它的前后。好，我很建议你去买一个声学的，你要做一个那个总整理，有没有句型总整理，比如说句型400句型啊，或你去买好100句型，你如果400你觉得太多，你从100看，然后200 300好，你这样，你整个阅读的方式就会改变，对，哎，好，安娜，哎，好，安娜，我会觉得，Johnson 师兄的特质就是勇猛精进这个特质哈，其实比那个我们细思考的特质还好太多了，好，我们这个脑筋，我常常都觉得就是平白这么打转嘛，
好，用了很多个角度去看同一个事嘛，没有意义、啊、对，因为你很羡慕这种人，我知道你很羡慕，就是 different。 对，在我看我很羡慕你，就是对，哎，就是他很 simple， 你看他就是对的嘛，马上去做。对，哎，这个人是脑袋子瓜子比我清楚了，他也是很会赚，好不好？他只是很清楚这样，也是我很羡慕的一种脑袋，好吗？那其实我更羡慕那个孔师兄，好不好？他一语不发，他什么事都是他完成的，什么事都是他完成的，他都不说话。是是是，每个人都让你很开心。长颈人，他就是长颈人。我四姐哈，今天就又批评我哈，他说你这人讲话，人家喜欢听你讲，是因为你讲起来好像一副哈头头是道。他就这样说我，我说哎呀姐啊，我跟你讲，我们班级里面有一个姓孔的师兄，就跟你是同一种的，不说话，但我知道他底子很好，他就很高兴。对了，好了，好，那我们虽然我还没有讲到每一个我的特性我都很清楚哈，像我们 Jack 师兄啊，这还得了啊，对不对？他已经很有体悟，只是你那个虽然因为你一直重复是很好，就是每天提醒人家一次就好，你不要一次十几个，这样会洗版，你知道？你一次提醒一个就好，因为你已经有自己的方法，而且是非常好的方法。对，然后他如果在脊椎方面有问题，他就会跟着你用你的方式，而且真的会帮很多人。彭师姐啊，这还得了啊！彭师姐是，你要讲真正的百灵果是他，不是我。OK， 好，哎，因为他是真正在美国生活30年，好，也就是他对美国人的思维方式是非常清楚的，对，所以在这个方向，我如果有讲不足或是不对的地方，他马上就会有声音出来。今天我很高兴，我在这方面没有犯错。但在思虑方面还有欠缺，所以两个最精明的就讲话了嘛。对，好啊，那我们在语言上哈，我这次语言上没有犯太大的错误，所以我们两个对语言最有 passion 的啊，我们这种夫妇啊，他今天哎就声音没那么大，是为什么呢？我在用字遣词上还没有犯太大的毛病，好，否则马上就有人纠正哈。哎，在法理上呢，就不用讲了。我们今天有法师在，啊，好，所以我们是很，我觉得我很幸福了。就是说，当我有犯错的可能的时候，马上会被纠正。啊，是错不错，只是不同的多一些角度来看。是，哦、是，就是 with more aspects。对对，是是。是，我来之前呢，去听一个演讲，那个武大学社会系系主任的一个演讲，是，然后他在讲一个多元的，是，多元的那个观点，多元观点，是是是，因为这个太重要了，因为我们现在这个时代，这整个世界已经都缩小跟压扁了嘛，所以我们对别人的观点要是不够了解哈，哎，就会造成那种沟通上的扭曲，哈，哎，这个对自己哈也是哎会造成一些障碍，哎，所以我觉得多元观点哈，这也是奈法师一直在推的东西，对，就是那哈世界观嘛，哎，好，那么我们是不是应该还可以再念这么一段嘛哈？好，来，我们42页。Another question， 好，马上很紧张。Okay. Let's back to page 41. Okay. The last paragraph. The observance of sila leads to harmony at several levels. He mentioned social, psychological, comic, and contemplative. Four levels. Yes.And this based on what? 他为什么会只举这四个 level? Also, I have maybe several levels above this four. Oh, really? Maybe this four just
you know, there are rules we can obey, we can commit, but if we, certainly our body, our verbal, or our mind, this noble path, we don't have rule. We don't have any mind, any feeling down in my mind. I have rules. We don't avoid something. We practice, we perform good that's right, good deeds. But there are several rules on our mind. Deep it down, we don't have rule. We just our action, our mind don't have any commit any unwholesome habit. Oh, 我现在知道了，你在讲说我们最 innermost part 就是我们佛性的那个部分，其实我们所做的就像海水跟海浪，我们所做的都是在那个浪上的，所有的行为都只是那个浪，但是你真正 deep down your heart 你有那个 stillness 的部分，就是那个佛性的部分，那个部分你是从来不造作任何东西的。哎，所以你现在说四个层次，那未免太浅了，这样的意思。This paragraph maybe also refer to some I don't know. Maybe 这个 promo 你说啊，哎，八正道，因为八正道。Not any normal path, just this paragraph. It means Sila have four levels.哦，对，这个好，我的解释是这样，这个是普利比丘的解释，这不是佛陀的，对，普利比丘把它，对，从四个层次来看，对，那我们以大乘佛教，因为我们现在虽然说大小乘哈，以高明道老师的看法哈，我觉得他一个德国人来看印度的佛教，又一个在中国。在我们台湾生活40年，又是拿到这个中国文学博士的人哈，这样子来看，我会觉得他蛮客观的。他说，龙树菩萨其实也是从部派出来的，天清无浊也都是部派出来的。所以，什么是部派佛教？什么是大小乘？他说这有点把它简化了，就是我们对佛教发展的历史太简化它了。对，其实他们通通都是部派出来的人，只是意见不一样而已。那最后被一个被贴上大乘，一个被贴上小乘，对，那这样的贴法对整个佛教的描绘是正确是好的吗？有助于我们对佛教整个的理解吗？好，这是他提出来的一点说法。哎，那我还没有完整的掌握他的整个对整个佛教历史的理解哈。所以我还继续会跟着他学，就这样，因为他有他很独特的一个 perspective， 对。我想有个问题，我想请问一下，可能跟你刚才的，我若没听错的话，若没听懂的话，你再指正一下。如果说我们回归自信，我们都说每个人都有佛性，回归自信的话，就像你刚刚讲的，如果说没有一个 deep down in your heart， 你其实是没有一个 rule 可以 follow 的。如果这样子回归自信的话，那没人教，就像一个小孩子，他出生了，没人教，父母不教他，他什么都不会啊。你说让他发展，让他自然生长，他只知道吃喝拉撒睡这样子而已啊。他并不知道说他应该如何去 interpersonal relationship， 他根本不知道应对嘛。没人教，那你说回归自信，这个是不是回归自信呢？哦，没有，我对，我这个疑问，说你刚刚说你刚刚讲到第一张 your heart 是没有一个 rule 可以 follow。This is four level, but I mean 对，有更多个 level， 对。不是，我说没人教的情况下。不是，这两个 perspective， 这两个 perspective。我的意思是说，我知道。你讲那句话让我想到这个。啊，那学姐这个角度呢？请问各位在座来了，因为这是不一。因为这是不一样的角度。刚刚这个王师兄他的意思就是说，普利比丘他只把这个从四个角度
好，从四个角度来看，哎，我们是看什么东西呢？看 Sila 这个东西。Sila 从四个角度来看，就是说你从四个角度来看，对王世忠来讲，哈，以他的脑袋瓜子，他会觉得不够看，你知道吗？不够看呢、啊。我们人生命的层次那么多个，你怎么只有四个呢？到什么静坐冥想，这还太低了。他已经看到了佛性那个部分了，就是真如本性的部分了。就说你的持戒对你的真如本性有什么影响吗？他已经看到那么远了。那不是学姐，是是这个东西，对对，没错，其实是两个是在同一个境界的话。对，那刚刚学姐这么讲说，一个小孩子，这个小孩子他是浑浑噩噩的，好不好？他就是连 social 什么都搞不清楚的状态啊。但小孩子那还他的自信还没开发，他叫做什么都不知道。对，我的意思是说，没人教的话，他真的是他也不知道要开发自己。是是是。他还是随顺，有什么事情吃喝拉撒睡这样就。是是是。那你这样让他发展出去，他可以回归自信吗？其实他这样子也没有善没有恶啊。才说他要。除非他肚子饿了，然后他就想吃，然后他也不知道用什么钱买。是是是。是是是，对，所以才说这个小孩子啊，要从断恶开始教，好，从断恶，当然要教，是是，哎，这就是啊、这就是哎佛陀啦，就是说很多很慈悲的人啊，他在做的事，哎。像佛陀告诉我们，这个持戒其实是为了大家要生活在一起嘛，要能够和谐的一起生活，所以要持戒。从刚开始讲，它不是一个 command， 好，它不是一个 obligation， 它是 harmony。小孩子他回归自信的话，他根本不知道该如何处理。是是。他只知道要吃喝拉撒睡这样子。是是是，所以。哎，我要用什么方法？所以他要教育。嘿、hey, ，对，好，各位有没有要补充的？因为我所听的它是两个不同的 perspective。他们还是从佛性开始谈嘛？对，我就是说从佛性开始谈嘛。他如果说本性就本来就有这个佛性的话，他会怎么样发展？他还是要长大，从小要长到大，老死啊。因为佛性好像有两种是。一种佛性是你本来就清净的，那一种佛性是你必须要去发展的。那本来清净的佛性我们都有，那我们在发展的佛性是发展，是应该是有两种。嗯，对。那两位法师不知道有没有可以补充的？你刚说佛学跟学佛是不一样，是不一样，对对对。哎，你如果佛学的话，佛学可以帮助澄清很多观念。比如说某个人他走偏了，那他没有办法被说服回到一个正轨的道路，这时候佛学就很有作用。如果你有很好的佛学底子，你就很能够说服这个人。对，因为我们可以看到，比如像我们定法师好了，他其实有很深厚的底子，但我比较会说话，所以我常常很喜欢跟他合作，就是这样啊，我比较会表达。嗯，我说的就是这种特质不一样。你如果是佛学，就像很 eloquent 的人，他未必学佛学得很好。对。我再补充一下，就是说，一种是自信助种性，一种是增长性佛性。嗯。那我们自信助种性的话，我们就是佛性把它清净了。是是是。嗯。这是藏传里面的啊。有啦，有很多名相，有，我现在一时也记不起来。那个增长性魔性，就我们是要增长性魔性，是有这样子。嗯，我所知道，但是就是 for your reference， 大家参考。是是是是。嗯。I can say something about the to discern the Dhamma. Discern. Discern. Okay. The Dhamma. Okay. 善者法。是是是。And to understand the principle or the meaning of the Dhamma、uh-huh. is very important. That's right. Why? Because I read some sutra.、Mm. It just mentioned that why we should so stupid.
so illusory in our life, in this life. Because we used to ignore discerning the Dharma in the past life. So I think it's very important. Hu xue is very important. 是学佛 is also important. 是最最 important. But both are important. We cannot ignore the study. 对，这就是对我才说这个 Hu 师兄的，这就是他的 temperament. 我们说他的习性。因为我就是看到有经里面哦，有讲这个。为什么有些菩萨这一次生一生出来，好像就什么东西就很容易能够那个，那有些就笨的。不知道怎么办哦，不能这样讲。那他就佛啊，布达就跟他讲，他说因为这个菩萨多少世以来，他就积极求法，积极了解法，是会去求善知识嘛。那我是觉得，所以还是蛮重要的。是啦，是啦，是。学佛重要，佛学啊、哦，不是因为佛学。当然学佛，你佛学其实佛学本身就有一点点差出去了啦，但是它也有它的必要性，就这样，因为它会厘清很多东西嘛。就像现在孔师兄跟我在翻的那个 Rupa 那个，它就是佛学啊。但是这个佛学重不重要呢？你看他如果没有这些 scholar， 如果他是一个很诚实的 scholar 哦。不是只是为了要赚一个学位，然后，到大学里面去当他的是谋生的工具啊。如果他是很 sincere 的学者，比如说他把 Rupa 的定义真的从 traditional 各个部派的定义，然后把它做一个非常清楚的澄清，这绝对是有贡献的。就是说，我们这样子对佛陀的要教给我们的东西，你才不会解释偏掉了嘛。所以佛学有它的必要性，就是当你真的需要用一个很详尽的方法来做解释的时候，佛学它已经保存了那些最好的东西了嘛，最好的说法，但是里面是不是也是那种各式各样没有不诚恳的学者也在里面呢、啊，乱讲的也在里面呢、啊，所以这个世界就是你还是要把自己提高眼光，真的只能修自己了，你没那眼光。你给你很多个博士的论文，你也挑不出好的东西来，因为你的脑袋只能相应的就是糊里糊涂的东西，你自己糊涂相应的就是糊涂的东西，所以我觉得只能修自己，就这样，当你把自己修好，你就知道啊，这个人出了什么问题吗，你要避开什么地方吗。好，那当然我们都有慈悲心了，不会说拒绝，而是你要怎么调回了，调回来，菩萨不好当就在这里，因为你接近众生，他是各式各样的面貌都有，哦，泥菩萨的状况就要很谨慎，就这样。你被他拉走，你被他渡走，还是你渡他呢？对，那这个就是，就是这样，所以我们要很谨慎，就这样。好，是不是这样呢，赖老师？佛学跟学佛，我个人是这样认为，就是说我们要戒定慧解脱，是是是，真正解脱又得到了解脱之见，就是佛学了，是，但是哦，那就是佛学了，真正的佛的这种思想，就是解脱之见，解脱之见，那叫解脱之见，那不叫佛学。你知道佛学现在已经发展到什么地步？现在这些啊，真的，是。要站在事实的立场，就是说戒定慧解脱，是这个是属于我们学佛的这种是这个次第，是得到解脱，是然后得到解脱以后所得到的这个知见，是知其然，然后到知其所以然的话，那么就是这一种真正的佛学，是。对对，因为整个脉络哈，那个就是我们赖老师脉络是非常清楚，我也很喜欢跟他合作，就这样，因为他脉络很清楚，可以借用我的口才帮他表达，他脉络非常清楚，但他要丢东西给你的时候是一块丢的，也就是从最高跟最低全部丢给你，但一般人
哈，因为我们一常年在教学了，我也曾经做过这样的事，就把一颗大钻石啊丢到人的头上去，把它扎伤了，而不是让他欣赏到钻石的美丽。你要把它切成一小块一小块，他才可能吸收了。那我们赖老师也比较倾向于像我刚开始出来教书的那样子，他有绝对好的东西，他一丢出来就扎伤人的。那所以呢，我现在就很想，就是很想跟他合作，就这样把它一块一块变成一个美丽的戒指哈，哎，欣赏一下小小的一个钻石，小小一个钻石，对，这样的话就会可以慢慢把一个人带进去，对，而不是，佛学好像就是一种知识而已。但是学佛都还要学佛他的身口意，他就是就是我就是说我羡慕他就在这里，他这个人觉得这是对的，啪啪啪就一直去，这是我要的，行动力非常强，对，然后呢都是做对的事，他很非常善，就是这样。哎，那哎，对啊，你是我羡慕的特质，哎，我跟Hugh师兄还九弯十八拐，还拐不到你的样子哦。Hugh师兄呢？啊，那他的脑袋瓜子哦，他一下子他就是金头脑，他是，对，好，那你别小看我们孔师兄哈，不说话他也是金头脑。好啦，啊那个，哎好，我们好像时间已经到了，我们先这个回向一下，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